拜托 ATM， 我是未来银行行长胡光，我是乡里 Sandra。对我们未来银行有很多现金，希望各位用智慧来提款。今天的主题呢？对我来说又想要到了国外一样了，客家精英来踢馆。哈嘎永琴哦，哈嘎永琴，可是不对啊，我看个洪都拉斯就不是哈嘎。你为什么混吃混喝混到这里来了？哎呀，这都是 OK 的吗？不是啊，之间又有国语又有台语又有客家话，我都不喜欢看有是啊。这个我们我们待会娓娓道来。先介绍我们第一位呢，这个高英轩，你好。哎，英轩好，英轩跟洪哥今天是一起来宣传一下。是，宣传什么？哎，我们是打扮就看得出来。最强初春小队，最强啊！最强是最厉害的，最厉害啊！最强不是最，不是最强，所以我们就是不是最强就是最强，最强，强也是有形容是勤劳，哎，最勤劳的也是勤劳，穷强，哈卡是因为懂强，就是客家女孩很勤劳哦。对，我们在客家的乡村啊，我们做了一档实境节目，实境秀哦。那我们到了狮坛。我们在狮坛新店村，对，然后我们在狮坛住了20几天，那就是1个月，跟客家一些文化开始有接轨。因为狮坛也是都更好发，对，帮忙修古道啊，修古道，然后我们还到那个所有的那个老人家，就帮他们装一些关于那个警报器的助警器啊，消防助警器啊，还要去帮忙宣导消防观念啊，因为有很多他们都年长嘛，然后他们是我们基本上台湾最长寿的一个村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待了1个月之后，终于感受到这个狮坛的乡亲他们的热情。即将在5月31号在客家电视台，好的，要跟大家见面。选礼拜5就对了，不要去选到礼拜天会被我打死。我们是有经过计算的，好，大家多多拜托。接下来的是郑朝芳，你好。哎，瓜哥好，是竹北市市长。是年轻有为。您跟客家台有关系？我是第一位客家的这个竹北市客家籍的竹北市长。那在过去呢，我也写了歌曲第1张专辑，那入围金曲奖。而且我们是用客语词还入围了这个国语。那时候我记得那个最佳作词还有周杰伦的《青花瓷》，张悬、小涵、蔡健雅的歌曲那对啊，所以那时候只有1首客家词可以打入这个部分。跟这么多名曲竞争对，有没有得奖？其实与有荣焉呢。是啊，然后这个是入围，但他的确有得过广播金钟奖。哎呦，对，用客语吗？对啊，用客语。好，谢谢郑朝芳。接下来罗继夫。哎，是行长好，乡里好，大家好。哎，罗继夫还是我们小时候邻居。小时候邻居？对，我小时候去过光哥家。你去找行长玩吗？对他们家以前是制面条。做面，我说我做面条，开杂货店，没有人相信，对不对？我们家叫3生制面厂。3生3世的。你看那些臭不要脸的卖干面，没有家里的。良心竞争有听过吗？不是，你根本就没做过。我做面的，我都没去卖面了，对不对？要有良心嘛，对不对？同一个工厂出的料不一样。很好吃，而且我记得我堂哥跟瓜哥很熟，他们以前很喜欢看瓜哥跳舞。对，他武器很好，说他有个外号叫曼波，曼波是以前一个歌嘛，跳曼波，是报道曼波，对，很老的歌，很老的歌。我爸摆在桌上，意思说5岁的时候就在跳曼波。哎，对，他很小就会摆在桌上跳啊。爸爸很荣耀，他亲朋好友就看我在跳，所以有个外号叫曼波啊，就是曼波鱼啊。那曼波鱼就曼波呢，真的，我一直小时候的丰功伟业我都很少讲。来，接下来高倩怡，你好。你好，大家好，行长好，乡里好。你好。倩怡怎么坐不住了？站不住，一直摇摇晃晃。因为我以前是篮球员。是篮球员。大篮球。大篮球。大篮球，大排球就排球。苗栗代表吗？不是，我在台北长大，但妈妈是杨梅人。杨梅。但漂白的下卡铁是台嘅細妹上從而係細妹嘅教練翻叫飛文，細妹籃球員。他演了一部戲叫小姐女孩上場女孩上床，是上床还是上床？打籃球的哈。那誰演教練？你說你演教練？媽媽。
蔡佳音，对，一位演员，对，是客家台的戏，对不对？对，阿卡铁丝团给，而且他有入围过金钟奖的最具潜力新人奖，是，就因为这部戏厉害怎么说？懂厉害哦，懂腔，是因为按看按讲，按上忙来欢迎您5位，欢迎5位。接下来介绍我们专家啊，有黄盛凯主播，欢迎。进行第1回合存款争夺赛。其实最终啊，我们希望大家都来学客家话，当然，所以也欢迎2位，虽然不是客家人，对，欢迎啊，还养啊，还养广两，对，来进行第1回合存款争夺赛，来，请讲规则。第1回合呢，我们的金库里面准备了5万元，5万元，对，然后呢，抢答之后轮流作答，每答对一个答案2000元，那我们要抢完这个5万元为止哦。OK， 这样知道了啊，我们用黄盛凯来只举圈或叉，请出题。生活中的客家话随处可见。根据网络大数据的调查，不是客家人也会说的10句客家话有哪些呢？请抢答。好方，大家好，太嘎吼，很礼貌上的。大家好，Hello everybody， 强英文，大家好。瓜哥讲的好像是4线，对不对？还有分你讲的是吸烟嘛？我吸烟啊。对，我讲的是海陆，所以那个不太一样。太嘎吼，对，还有我们4海大平安有5个腔调。对，我讲的是，瓜哥讲的是最多人口使用的，我是讲的是第2个。大人口使用的太嘎吼啊！太嘎吼！刚学的一定是太嘎吼哈！太嘎吼！太嘎吼！太嘎吼！对或错？恭喜2000，这最基本，所有东西 say hello 都是 say hello， 对，第一步。好，暗自 say， 你经常跟人家道谢的时候，暗自 say， 谢谢你的意思，暗自 say， 对或错？恭喜2000。这么暗讲。对，来对或错？什么意思啊？小姐好漂亮啊！所以它没有什么歧视的意思哈。小姐很漂亮，就把人家叫小姐，不会。这一幕就小妹妹很漂亮嘎亮钱了哈！嘎亮钱。来，好，走马街，对或错？恭喜，你在干什么？请加2000。周杰伦那首歌你在干什么？走马街，怎么跟周杰伦有关系？我记得他有一首歌里面呢，走马街，有啊，不能唱曲的对，那么就是你在干什么？来，呛是茶，呛是茶，呛这就请喝茶，呛是茶，对或错？也有。来，请加2000。难哦。不过呛是茶这种好像比较少哦，我们很少会用呛是茶。没听过应该是我现在不能讲答案了。吃饱吗？吃饱吗？对，瓜哥应该想要问这个，对不对？你现在答案是什么？你不能先讲。吃饱吗？吃饱吗？对，吃饱吗？吃饱没？吃饱吗？恭喜2000。假爸因为我们聊着他们会减去啊，哈。对，有一句跟台语很像，我们讲随便。青菜啦，青菜啦，对，跟台语很像。青菜啦，来，不是青菜哦，是青菜。青菜是随便啦，你今天晚上去不去？青菜啦，对或错？请加2000。刚好。对。OK。刚有打过招呼了嘛？现在就是来道个早安，按奏。不是，没有在前。没有人说按奏啦。不然是什么？没有哦。我不能讲啊，他有欢迎用啊。按奏没有按的部分是不是刚刚讲过暗自 C 啦？有讲过了。张来撩，刚刚有没有讲？张来撩什么？再来聊，不是再来玩，就这样会让到我家来做客。张来撩哦，张来撩对或错？没有，也没有。客家不好客吗？这可能太难了。不是客家人也会说的。来，现在只有从歌曲里面找答案了。好。天空啊，落水哦，落水下雨，对或错？对，也错，也不在。红哥太random了吧？对啊。我是客家人，我是客家人，对或错？
恭喜加2000。他们不是客家人，还说矮黑哈嘎音啊？对啊，不是啊，不是很多选举不是说我矮黑哈嘎音？必学的啦。他只讲到这句，他就不会讲。对，到客家乡亲不是站台，他靠矮黑哈嘎音，接下来就不会讲了，真的。诚意啦。我刚刚讲谢谢，你要回人家不客气嘛。对。啊，我们是 say 你。啊，不是 say 你。哦，这个太难了。不客气的就不是 say 你，对或错？没有那么普遍。这句话不是不能说。我的意思说，这句话不是那么浅的一句话，哦，它变得有点深了，所以你要不是客家人也会说的。对，感觉到我有听过。对，就这样很大朗朗上口的。对，越来越难了。你按的马改名？什么意思？这个太难了，对不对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改名。错，没有错。好，没有了，抢了8组了。对，那还有2组没有了。那2组是什么？我们请来补充一下。剩下2个，一个是刚才有问说吃饱了没，另外一个就是吃饱了就是吃饱嘞，吃饱嘞，吃饱嘛。还有一个是刚刚还有一个在讲漂亮，漂亮是东江，懂厉害哟。来，接下来我们还是由黄盛凯来选圈或叉了。是的，请出题。夏天要到了，电费即将调涨。根据台电的建议，请问有哪10大省电的方式？干什么？我又想请抢答吗？还没讲哎，请抢人。为什么还是会？请抢答。好，罗继富。要多使用那个省电的这个家电。没有，第一个就没有。台电的建议10大省电方式没有啊，打叉了哈。那最后我们再请他补充就好了。好，建议换电瓶冷气。换变频冷气。别好吗？你的中文跟客语是不是都有一些？OK， 没有。变频冷气，好，没关系。我们待会来解说为什么没有来。冷气不要常开关。没有啦，那请打叉。卢拉斯。还有3万4哦，就是室内的温度没有高于26度，不要开冷气。恒温也没有，天哪，哪10大到底？哎，就他们阵亡哎，这一没有一个答对，加油，没有一个答对，加油，那个窗帘要把它关好，因为那个太阳刚晒进来温度会升高。这样就不用开冷气。怎么有点心虚的感觉？哎，对或错？有，请加2000。关窗帘有哦，哇！你继续吧，别人都已经那个温度不要马上调低，马上调。你开冷气不要马上调最低啊。对。那家里热是这样，一开始一定开19度啊，不然呢？那从30开始慢慢降。来，不要就是慢慢降。啊，对或错？有，请加2000，很厉害呢。市长会省电呢。客家人很有永续的精神。对。刚刚讲冰箱门是不是不要开关？冰箱门不要开关，对或错？恭喜，再加2000。你会不会一个人把2万8又抢完了？有，必须要。我最近有一个政策，我在汰换我们的纳气灯变成 LED， 换 LED。换 LED， 对，哦也有，加2000，哇，我们就靠你就好了，分给大家。就他一个人在上面，还有2万6，继续。还有什么可以。好，停。也很厉害。停，已经停了。好，还有补充的吗？其实台电针对的是现在你的电器你要怎么去做会比较省电，所以像是冷气会有室外机，很多人就觉得说室外机放在那边很空，它可能会放一些盆栽啊或者放什么东西，其实会影响到它的散热功能。所以建议不要在室外机附近放东西。然后另外冷气也建议就在睡觉的时候有一个舒眠功能可以打开，它其实就是针对，因为我们人慢慢睡着之后，你的温度其实会慢慢降低，所以你的它那舒眠功能就会让你的冷气在随着你睡着的时间，它会慢慢调高一点，对，拉高一点，这样就可以省电。然后另外像冰箱就不要开关，然后你也可以检查一下冰箱门的那个胶条是不是有坏掉。对，其实检查的方法就拿一张纸去夹看，夹得住就 OK， 夹不住可能就要更换一下。还没抢完嘛，2万6要继续抢了。还有，请出题。客家节庆不止每个月都有，更是遍布北中南各地。请问台湾的客家文化有哪些著名的客家庆典活动？请讲了。
我大概只知道这一个。来，请说。桐花季。油桐花。油桐花季。5月现在油桐花呢？4月份在。现在就是慢慢对，好漂亮哦！你去高速公路看，满山遍野都像头发白头发一样啊。对对对，很漂亮啊，很美很美。哎，对我说。有的。5月油桐花季。油桐花季。是，请加2000，好不好？那个我的家乡啦，竹东的天川日，因为其实这个客庄节庆我帮他好像写了4、5个他们的主题曲。天，所以我可以坐在那边。所以参加比赛很不公平哎。对啊，我客家人啊，请坐，叫我客家人，没关系，这一轮输赢不是输赢，下一轮输赢才大。这一轮随便就对了，不是随便，已经差很多了，你们随便。你说天川季啊？天川日，对我说。恭喜天川日加2000，16000，很厉害耶！罗吉福。好，刚刚市长讲他家乡的庆典啊，我就讲我们苗栗的庆典。元宵节的时候呢，苗栗的棒龙啊，光룡，就跟那个盐水的风炮其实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光룡对我说，恭喜，请加2000，好酷哦！我之前有看到一个是台中东市有个叫做新丁板节，新丁板节对，它就是也是在元宵的时候要板条有关吗？不是，它是有点像昂古粿哦，它是要庆祝就是家里有添丁啊，就是有多生小孩这样。新丁板节对我说，恭喜2000。东市那边的，董事啊，我知道这一次我们去到狮潭乡，所以我们就有参与到他们那边。是狮潭仙草闻名，所以他们有仙草花节。对或错？请加2000。Stammer。有了。来，接下来。黄哥，我觉得苗栗好像比较会，神明类的方面比较喜欢拜义民庙，应该有个叫做义民庙文化祭，是不是？在新竹啦，好像在新竹，在新竹县，在我们对啊，义民庙很有名。当初为什么？当初我们的客家人呐，帮助清廷对抗林爽文啊，那是先烈，等于客家的忠烈祠，是义民嘛。对，所以要很尊敬哦，很伟大的。有这个节，加2000。正常。是这样。好，宝山的打中午。恭喜，请加2000。有打中午是他们呢，打中午是在绕街道出去，还有舞狮嘛。对，那个狮是方头狮哦，4角的方头狮哦，木板做的方头狮，很奇怪。那一般人他们会煮很多很好吃的东西，那大家来很好客嘛，对，就分食给大家吃，对，就是中午叫大中午。哦，不是，我以为要打那只狮子，想说又是炸龙又打狮子，请客给大家吃，请客，这刚好我去刚好做过一期啊，真的，对，来打也很热闹，也是很热闹，方口狮，好，我今天来推广苗栗的观光，我再讲一个苗栗的季节。公馆这个地方其实有很多农产品啊，其实最有名的是福菜，所以他们好像有一个福菜季、福菜节。福菜季，恭喜加2000。可是公馆有名还不是这个，公馆有名是枣子哦。对，枣子7、8月的时候还有红枣，是不是讲出来了什么？这个有没有？这个我不知道，就讲他们这么头脑也不会用。来，对，这真的不会用。我之前有看到2月的时候，台北也会有一个义民嘉年华，客家园区啦。对我说。嘉年华，恭喜2000。哦，大家真的厉害哎。这个我知道了，石虎保育节啊，石虎保育，我说石虎嘞，石虎保育节对我说。错，它不是客家庆典，不是，它只是在苗栗那个地方很多石虎，常常过马路都被压死。对，于是他们就钻了一个地道让它过马路。对，但不算在客家庆典。吴大师，你在看什么？没有，我在看找个答案有没有？因为刚刚我们有在唱山歌嘛，会不会有个客家山歌文化？客家山歌文化节对或错？错，没有，没有特别。有，就刚刚讲的天川日啊，那个就是了。对，天川日就是刚刚那个唱山歌比赛的嘛。哦，好难哦。你还有吗？国际花舞这个花舞节哈，花鼓节在我们的这个新竹县。花鼓呀，发鼓，来对我错，恭喜加2000，那就光打这个就2万了嘞。对啊，很强哎，赵继父，
好，我们刚刚讲到北部的客家习俗，中南部其实也有一些。我记得好像这几年高雄有办这种客家婚礼节。恭喜加2000，厉害，破万了，还有2位名额喽。还有吗？我要来试试看，头份好像有一个客灯节。客灯节对我说，哎，恭喜加2000，小妹成功哎，小妹妹懂得蛮多的嘛。来，小芳，剩最后一个名额，海客文化节。海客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海边的客家人。哦。哎，恭喜你加2000，2万2。专家，你看厉害。各位回头看，5万被你们领光了，真的优秀。是有还哪些节日要补充的吗？其实全台湾就是从北到南都很多跟客家文化相关的，所以像是在像刚刚有讲到花鼓节，不止在新竹有，其实在花莲也有，然后像台东啊、高雄啊等等都有相关的文化季。谢谢，我们来念一下奖金啊。目前呢，高一轩4000，洪哥6000，市长2万2，罗老师1万，高静怡8000。对，接下来进行下一回合，赢者全拿。赢者全拿，哎，请讲规则。这回合呢，同时作答 A、B 2个选项，答对的话呢，大家一起累积奖金；答错的话，此轮淘汰。而每一轮最后留下来的那一位，可把当时账户所有钱灌进自己账户，赢者全拿。刺激！来，第一题，总共3轮啊。第一轮第一题，请出题。统一发票的云端特别奖有165万个，但请问，根据财政部公布，近期云端发票越来越难中奖的原因是什么 ？A. 通膨买东西的人变少 ；B. 使用载具的人变多。请作答 A 或 B。使用载具的人变多，说实在话 ，A 不太可能吧？通膨还是得买的。是啊。什么叫使用载具的人变多？就是，因为以往大家不是都会把载具发票列印出来嘛，然后现在因为使用载具对于环保意识的抬头，然后再加上一开始大家会用载具是因为载具比较好中奖，殊不知就大家都来了，然后结果就载具就这是一种手法吗？对，正确答案是。第一，使用载具的人变多。跟传统发票开奖方式不同的是，云端发票还有个专属奖，是如果你已经登入的云端发票号码中，然后再抽取对应的奖项。那也就是说呢，我们根据一个统计数字好了，2023年9月底，国人使用载具储存的比率高达53%，那跟2022年的47%来比，就成长了很多。那你越来越多人用这个，当然中奖几率就会变少。加5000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吃饭速度也能看出个性。根据研究指出，请问有什么进食习惯的人比较有野心 ？A. 细嚼慢咽 ，B. 狼吞虎咽。请作答。这一定有不同答案了。好。洪都拉斯跟我想的一样，一定狼吞虎咽。对啊，因为赶快吃完，赶快去办事情啊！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吃饭都不知道说3分钟的。对，办事比较重要。吃完了他就去工作了。对，一般都是这样，比较有野心。细嚼慢咽哪有什么野心？对啊，还慢慢品味那个。我要进嘛哈，慢慢的数啊。往夸来。来。你跟你同班不同答案了。对，你讲。因为在概念上面会变成，当你在那边很快的去做事了，我要好好想想接下来的事情怎么做。没错，我要策略，要谋略。政治家应该是慢慢吃饭，眼神一定要这样就对了。是应该要这种方式谋略。一般吃慢的会变这样。就是痴呆吧，就吃饭看手机这样，所以看你怎么解释。有些吃饭的原因是因为他牙齿坏掉了，牙口不好。你有看那个狼吞虎咽会这样？不一定啊，也许啊，哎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B， 狼吞看到没有？其实呢，美国有针对进食的行为，真的假的？对，真的。
你跟我想法一样嘛？对，请讲来。好，美国呢对于进食的行为有做研究，其实慢慢吃的人呢，他比较是看大局的，那而且他享受生活，而且他比较有自信，他做事很稳健，他不用去跟你抢什么的，他慢慢做得好就好。但另外一方面，吃得很快的人比较没有耐心，但相对的来说，他也比较有野心，比较敢去做一些事情，然后尝试新事物，做事也很有效率，而且能够多功哦。所以不同的进食速度代表不一样的性格。请加1000。哎。 6000，请进入洪都拉斯账户。独得，哇，非常来。所以你们这样累积奖金很快啊，2万2不一定会赢哦。开心，好玩。来进行第2轮，三温暖一样。第2轮嘛哈，第2轮第1题，请出题。客家食物常会有一些趣味名称，请问台湾南部客家人俗称的面趴板就是什么食物 ？A. 板条 B. 萝卜糕。来，请作答。哎呦啊！哎，这个要请我们曹芳来解释就好了。我们在北部哈叫做板条，板条。那一样在南部的话哦，因为我们知道南部有很多他们也很喜欢吃米食哦，叫做面趴板。面趴板。面趴。你死心了吧？死心了。高宇轩可能有听过哦。我听没有，我只是觉得还要猜的。它就像是一片这样面趴。萝卜糕。形象化。面筋面的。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。A 板条，因为呢，摊平在桌上的板条非常的像纯白的手帕或是毛巾，所以台湾南部6堆地区的客家人把它取了一个很可爱的名字，叫做面趴板。然后2015年的 CNN 有列出40项台湾不可或缺的小吃，那当然板条也在其中喽。董后社，很好吃，油葱啊，真的好吃，油葱干那个拍摄的猪肉啊，对，那个油在上面一层，对，哎呦，咸汤圆也很好吃，加茼蒿，对，客家美食很多，真的。哎，麻烦您做一下啊，那个到美浓选一个颜色吗？选一个颜色，请加4000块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在股市新闻中，常可以看到主播用牛市与熊市表示股票涨跌。请问新名词猴市代表什么意思 ？A. 投资者开始盲目跟风 B. 股价大起大落。请作答。猴市好难哦，要我选的，因为我都不知道题目。我觉得猴是跳来跳去的，他丢了，对不对？很像哎，应该是跳，比较像猩猩哎。不会，他大概跳来跳去应该是大起大落。可是他们也会跟着走，我记得猴子也是会这样一群啊。盲目的跟啊？对啊，不会吗？要抢食物的时候，一群猴子就来了，又不管好不好吃。地方怎么猜？这题我猜错我就丢脸了哈，在跑财经新闻。可是对，那你为什么说？我记得好像是因为。前一阵子那个股票涨跌非常凶嘛，所以很多人就发明这个猴市来代表股价大起大落，这是我的理解啦。好玩，有在嘲笑的感觉哦。请公布正确答案。正确答案是。B 股价大起大落，其实猴市呢代表上下起伏非常大且非常快，很像小猴子那边跳来跳去。而且呢，在猴市发生的时候，我们就很难看大盘，看出一个市场趋势是起是落。对，2位请到旁边陪他坐一下哈。来，请加2000、6000，刚刚好3个位置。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根据内政部最新人口调查，台湾哪个县市的人最敢生小孩？14岁以下人口最多 ？A. 新竹市 B. 屏东市。请作答。哎呦，分胜负喽。哎，你说为什么选 A？
其实，在以竹北来讲，哈，竹北的平均年龄是38.9岁，我们在14岁以下占我们的人口20多%。那以我们比例而居的新竹市，同样也是一个年轻的城市。那也根据统计哈，因为我们有一个科学园区，所以呢，科学园区他们在科学生工作，那在竹北生活，所以我们这边很多科技人，我们这边也最敢生小孩，全台湾。有盖学校的哈，国小、国中，现在是高中部族的，就在我们的新竹。我们还要讲话吗？他都讲我可以解释我的想法啦。你说，我是觉得都会区人可能比较不想生小孩，所以可能小孩的人口比例会比较少。我的想法是这样的，不过刚刚市长已经解释那么清楚，我想应该他也未必对，他也未必对哦。你还没宣布之前，真的啊。但是以前我们小时候，竹北市没有那么热闹啊。自从那个盖科学园区，对，现在不得了，而且有高铁，房价涨到8、90万一平。对啊，而且我们在竹北市就有3个园区了哈，有台园园区、声音园区，还有 AI 园区，所以越来越多人搬进来。那即将在我的任内，竹北市会成为全台湾最大的县辖市，目前是21万多人。正确答案是。新竹市，刚刚市长讲的，完全就是很棒的数据耶！来，那个请加1000，账面上7000，请输入郑市长的账户。厉害哦！2万9，来，请回来第3轮，请。哇哦，屁股好痛，但没看到。我这个椅子真的是铁的。干嘛？你雨伞带干嘛？那是爱心伞呀！你还有偷爱心伞的习惯吗？第3轮，请出题。越来越多年轻人喜欢熬夜当夜猫子，请问夜猫子最早是指什么动物 ？A. 晚上出现的猫头鹰 B. 半夜发情的野猫。请作答。哟，一律都是这样了啊！来，倩颖，很少讲话在讲。好，因为猫头鹰都在晚上出现嘛，所以都就没有头条，没有头条，是的，这猫头鹰叫没有头。没有头条，没有头条，没有头条，来讲，没有头条，丢，丢出来啊！丢转会出猛冲，所以就是晚上出现的动物呢，就是猫头鹰嘛，所以晚上出现的人就是夜猫子。猫头鹰是晚上出现的，那看得清楚，出来活动。半夜发情野吗？欢迎大家来到动物园啊！今天我们行长很活泼啊，各种动物。你发情是谁？猫就叫奶奶。语言天才也是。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。晚上出现的猫头鹰，其实呢，夜猫本来是指枭类的鸟，统称为猫头鹰。那这类的夜行性动物呢，喜欢昼伏夜出，然后被形容在人类上，就是说你该睡的时候不睡，然后等到人家在睡的时候，你才进行你其他的活动。它是属于睡太阳玩月亮的。没错。加5000。厉害，一下5000。进行下一题，请出题。手机电量很重要，请问什么情况会导致手机中的锂电池较快坏掉 ？A. 没电自动关机 B. 充到80%就停止。请作答。罗继夫一个人答案跟大家不一样了，写的充到80% 就停止，请说。其实我也不太知道，我只记得以前充电的时候，人家说要充满才比较有效。对，所以我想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吧。洪都拉斯，因为我觉得好像跟我们加油的概念是一样，油不要加太满。对啊，他说里面底层还有什么东西，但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就是晚上的时候看一下手机，我的手机经常看到没有电，自然就关机了。这样好吗？这样不好啊。那我就觉得这样，因为他们说这样子电池比较容易坏掉。听说那个特斯拉也是开到没有电，电池会坏，会坏掉啊。对啊，它还要存到一点，就要赶紧把它不能完全没电。那没有，听说是这样。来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 A。
没电自动关机。其实有旧式的镍电池，就是你不能充满。旧式的电池，对不起，就是你要充满，然后你要把它用完，才不会让电池坏掉。可现在锂电池是不一样的哦。锂电池呢，其实你第一次使用的时候不要充超过8小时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千万不要用到完全没电才充电。不要8小时，我们晚上睡就是插着去睡觉。没有，以前我们是买到个新电脑，然后买到新手机，我们都会充到满，第一次充完。现在不行，锂电池不要。就刚买回来是新的时候不行，所以跟镍电池跟锂电池是不一样的照顾方法哦。是，来继父请到那边坐哈，请将4000、9000喽，9000喽，呛筹。下面题请出题。耶鲁大学提出可爱侵略性的研究，请问是指看到可爱动物时会有什么样的反应 ？A. 想抱着它 ，B. 想揉捏它。请作答。4个都想摸你，别给你求了，哎，倩颖。你想揉？每次看到那种小狗的图，然后看它肚子都大，然后就很想这样，就一直想要捏它的肚子。对，可是那看起来很好捏。对。哦，想懂我的意思。丁轩，因为有朋友就说，目前变成养狗人以后啊，他就变成没有人在看人，都在看狗。没有经过主人同意就去摸，就去捏他的小狗，所以概念上面应该就是去捏、去摸。正确答案是。B 想揉捏它，其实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个东西可爱到爆，我们反而会用负面的方法宣泄正面情绪。比方说，有没有听过喜极而泣？太高兴到哭出来。那有时候我们一个东西可爱到不得了，受不了，我就会想要欺负它一下。那什么动作是比较有欺负的感觉呢？就是揉捏它。但这样的侵略性呢，其实是正常跟无害的。就像我看小珍有时候他养9只猫、10只猫，还有把猫那样摊开它肚子，对，玩它。那我们就会觉得很疗愈。人也是一样，这样人也是一样。阿妈有时候看到我就捏我脸，哦哟，你快不能啊！对，我们去大集合啊。真的，这个就是可爱侵略性。他就会捏你的脸，我会捏很痛哎。那你会反抗吗？我怎么反抗？那都90几岁反抗。你搞着鬼啊！只能接受了。你还有一次3个冲上来强吻，想快一点，强吻，太可爱了。那我也是很幸福啊，就300多岁压在我身上。那我们也长命百岁。对，来加4000，13000喽！加油，奖金也得累计越高才有可能打败郑市长啊！是的。来，下面题请出题。根据英国研究，当看到笑话时，搭配什么声音会让观众觉得更好笑 ？A. 大笑的声音 ，B. 欢呼尖叫声。请作答。罐头笑声哦。对不对？以前喜剧会放罐头笑声。对。对啊，以前的电视不就是罐头笑声吗？有的好假，也不好笑。这罐头笑声找时间要放尖叫声是因为场面热闹，欢迎主持人哇，对不对？对，应该是这么解释吧。正确答案是。大笑的声音，其实呢有一个研究啊，说就算这个笑话不好笑，你只要加了罐头笑声，大家都会觉得好笑。那以前做的做法是，研究团队收集了40个真的不是很好笑的笑话，然后他会放2种音调，一个是罐头的笑声，第二个是真人现场笑声，然后看哪一个会比较好笑，2个都有助于变好笑。可是你们猜哪一个会让人觉得更好笑？罐头还是真人？那我猜我们会认为现场会增加信心。没错，所以只要有笑声都会变好笑。但是真人笑又比罐头笑还要更好笑。对，17000有机会赢过哦，谁拿走就赢过他哦，除非是郑少芳自己拿了。对，来，下面题，请出题。新台币1000元上印有地质，2000元上印有樱花钩吻龟，请问多少钱放什么动物是依照什么标准决定 ？A. 栖息高度 B. 稀有程度，请作答。哎呦，倩怡选择是栖息的高度。对，因为有机会读脑来讲啊，你读脑太多。因为我之前念北医大，那我们学校就有很多那个那个地质啊，孔雀水母吗？还是蓝色的那个
蓝雀的牛，台湾蓝雀，蓝色的牛，蓝雀有很多台湾蓝雀，今天的节目全家观赏的。他不讲我科普啊，不然怎么？他说蓝我就知道。蓝色的鸟儿，台湾蓝雀，对，蓝雀，然后蓝雀这样飞吗？我是写的好啊，这个是然后呢？因为随处可见，真的我们学校随处可见，然后还会被他就是扒头，他如果看你不爽就扒头。没有，他防御他有筑巢啊。对，但我是用删去法，所以稀有程度就不会是它的选项，因为它很多，到处都很多。对哦。啊，蓝雀是多少钱的？蓝雀有钱吗？有钱吗？ 1000块吧。啊？有吗？有蓝雀吗？200哦，有2000？哎，我不知道，还是没有，是美丽人物还是吗？地质啊？那叫地质没有没够吗？我跟你绕半天讲废话，不错哦。进来一家公司啊，有钱人多少钱是蓝雀啊？你想不起来？姓高的都很有创意。好吗？我直觉性啦，稀有程度。稀有程度。哎，请公布正确解答。正确答案是，哎，7喜的高度。恭喜蓝雀！我跟对，他刚刚选 A， 我说你有机会夺冠，可是他解释那个都跟这个我没关系的嘛。新手运。对呀。好的，钞票呢主要是以生物栖息的海拔高度来对应哦。比方说像地质，它主要栖息是高海拔的山区，那东部地区呢是海拔1000以上，那西部地区是1800以上，所以它放在1000的钞票上面。那樱花公吻龟呢是富裕之后呢栖息在雪霸国家公园的高山溪流2000，海拔2000，所以是2000元钞票。加1000。不会他冠军吧？对。等一下，18000加8000来，请输入。还没有26000。哇，这最后一轮，来，请回来继父。好，我们来宣布他们最后3轮的奖金。好，目前英轩4000，洪哥12000，郑市长29000，罗老师10000，那千亿是26000。不错，那最后冠军是我们郑市长，进入最终决战 Battle ATM。恭喜市长有29000来这个提款卡，请插入我们未来银行的插款。哎，金库请打开。29000是你的，但是先通过我们的密码来请。这2个密码请看，有27号的客家美食董浩士，或是董浩士，很好吃的意思。客家美食很多嘛，那个用4个字的成语也蛮多的。对啊，或是总笔画51画的金曲奖市长，51笔画的。哦，字很多。你看美食，你也可以形容它那个闻香下马，或者是实至名归，实至名归，饥肠辘辘。饥肠辘辘，口齿留香，口齿留香，对，27画。哎，可是口齿留香的这个齿字就好多画了，对，所以不会27画嘛。对，哎，那金曲奖市长的51画就笔画多喽。实至名归，再一次。多才多艺，才德兼备，才华洋溢啊！51画，这个我自己说自己不好意思。我们说，因为它就符合51画嘛，哈。对。所以你要选择哪一个？27画比较简单，还是51画？通常那个字越多的哈，会不会比较好写一点？哈，我选51画的。挑战呢？不是啊，因为他是市长，对，一定要选这个。这么多乡亲在看，对不对？来，挑战男的，请锁定金曲奖市长。那你没有选的哈嘎美食董获胜，到底哪4个字呢？请看。啊，垂涎3尺，好像有点可惜，很简单呢。好像没有客家话讲垂涎3尺。对呀。口水流出来，口水流出来，董获胜，请拿起笔来。题目一出呢，就计时60秒，你写越快呢，停止了，还有机会哦。来，请出题。你的题目是闻名遐迩。闻名遐迩，计时60秒开始，清楚。哦，笔画多了，多少？好，这边。来第2个字，一定要注意哦，听清楚。好。哦，这霞。
划。有念书就有念书了哈。字写得很漂亮啊，哦，这个难算哦。哟，还会懂这一。好，停停，几秒？49秒。你如果答错的话，还有11秒。嗯哼。哦，你的密码是14061318。对或错？来，恭喜！哇，市长就是市长。哇，这个超难的，哪能写错？我刚才想说很难。哇，来，这是真钞。是的，29000块给市长。恭喜市长，实至名归，真的。字就写得那么漂亮。极难呢，我想说是哪2个字啊？我们既然会跑那个啊，对，那个是什么边？太厉害了，错字边。来，我们看正确解答。很厉害，完全答的，而且正确，不慌不忙，一笔一画的哈。14061318，恭喜你29000块。来，我们回现场。竹北人真的优秀。哎呀，市长，你这一战真是闻名遐迩，一战成名啊，厉害了。你看我们那个花钱跟花什么样？上一期赛已经走3万多。那马上就29000，真的。但是我们希望大家呢来这边金库提，用智慧来领现金啊！对，靠实力。恭喜市长！好，谢谢大家今天来参与。晚上8点锁定拜托 ATM， 把智慧变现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啊，谢谢。Battle ATM, who dares to battle？ 哦，拜托 ATM， 谁敢来 battle？ 订阅拜托 ATM 的 YouTube 频道，等你来 battle。